合味芳的泡椒米线，姐妹们，过年的时候大鱼大肉吃腻了，有没有想念这一口酸酸辣辣的？粉很劲道，能吃辣你就买泡椒，不能吃辣买金汤的啊。金汤的就是微微辣。它这上面有腐竹跟花生，但是味道跟螺蛳粉完全不一样啊。有的姐妹看着跟螺蛳粉很像，但它的口味完全不一样。